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RT 说车》，我是欧龙。现在我们是在广州车展的现场啊。那最近几年呢，轿跑 SUV 真的是非常的火爆，不同品牌、不同的细分市场都有相应的产品推出。那我觉得这些车型，它们最主要的卖点肯定就是它们的高颜值和非常优雅的设计感。那特别是其中啊，这种溜背造型更是精髓所在。但其实上对于消费者来说呢，随着这种使用年限的增长，那当初因为颜值所产生这种冲动感呢，肯定会随着时间的推移呢，会逐渐的淡化。那反而我觉得像这种每天开着顺不顺手，坐起来舒不舒服这些事儿会变得更加的重要。所以说这些车呀，它们的空间实用性终归会受到亲朋好友的考验。那因此呢，今天呢，我准备借着广州车展的机会，去找到市面上目前几款非常火的轿跑 SUV， 看看他们的第二排乘坐空间究竟如何。那么第一台车会选谁呢？我决定会选在这本田车展上最火的一辆轿跑 SUV， 奥迪 QL Sportback， 8.1管，走起。在我身旁呢是今天上午刚刚上市的奥迪 QL Sportback 车型啊，那上市价格呢是42万6800到49万9900。那应该说，随着这辆轿跑 SUV 的问世呢，也宣告着奥迪补齐了这个细分市场与奔驰、宝马抗衡的短板啊，并且呢，这辆车是国产落地，所以说它的价格方面要相比那两款车来说更加的有优势。顶配车型这个价格区间啊，几乎已经便宜了10万块钱左右啊。只不过今天很可惜的是啊，因为宝马的 X4 和奔驰的 GLC 普遍呢并不是新车了，所以没有到场，那就不能同场竞技了。那我们就只能是聚焦于这款车型。那么看一下外观啊，其实这辆车呢，相比于普通版的QL相比呢，有很多明显的区别，比如说熏黑的蜂窝状的进气格栅，包括侧面20英寸的大脚配上红色的刹车卡钳、碳纤维的后视镜，以及之前只能在 RS 性能车上所看到的水泥灰的配色，在这辆 QL Sportback 身上都能够找到。所以因此从视觉效果来说，这辆车的运动性已经非常的充足了。那另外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侧面，因为我觉得作为一款轿跑 SUV 来说呢，它的溜背造型绝对是它的精髓所在。那从车头和到车顶，然后再到车尾，它是一个非常优雅的线条过渡过来，到了车尾以后，所以我觉得对于豪华品牌来说呢，在我看来有两家是对于运动美学诠释的最好的品牌，一个就是我身旁的奥迪，那另外一个就是捷豹了。那我们这次重点呢，其实是放在车内，我们去看一下这样优雅的溜背造型会不会对它的车内空间有所影响呢？走。现在呢，我们来到奥迪 QL Sportback 的后排去感受一下它的乘坐空间，包括舒适性是怎么样的啊？那这辆车从尺寸上来看呢，它比普通版的 QL 要长了大概有几公分的样子，但这更多是来源于套件的加持。而对于这个腿部空间来说呢，我们基本上可以理解这辆车的后排空间就是奥迪 QL 的后排空间，所以说它的腿部空间啊，参考 QL， 包括现在我坐在这儿有2拳多的余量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包括我觉得新增的这种菱形的格纹，包括红色的座椅，实际上它有了一种运动和优雅的结合，我觉得这个 QL Sportback 是做的不错的。那另外我们再说头部空间啊，那之所以这辆奥迪 QS Sportback 车型呢比 X4 和 GLC 酷派晚出了这么多年，其实它也是在思考到底要怎么做才能符合这种广大消费者的需求。那取其他家所长，避其他家所短，是它要做的一件事情。那我们看到啊，这辆车呢，其实它兼顾到了一个优雅的外观设计，同时还保留了一个非常充裕的头部空间，有将近1拳多的距离。所以我觉得这辆车是国产，那国产的意义不光是把价格拉低，同时它要更加适应本土化的消费者的需求。那我们觉得这方面奥迪 QL 做的是挺不错的。那在其他方面，我觉得唯一可能有些遗憾的就是非常高耸的地台了啊。那好在呢，这个地方呢还是将将能放下一只脚。那我觉得可能后排中间坐一个乘客的话，短途来说还是没有问题的。那么这就是关于奥迪 QL Sportback 后排的解读。上汽大众的途观 X 啊，那应该说大众集团呢对于轿跑 SUV 来说呢，有一种非常执着的这种执念啊。从最开始的途观 X 到后来的探岳 X， 再到现在的途观 X， 那基本上呢南北大众凑齐了轿跑 SUV 的产品矩阵啊。不过对于上汽大众来说呢，途观 X 呢是定位于一款中大型的 SUV， 那价格也比较贵。那我觉得
既然是做轿跑，那肯定是要回归到年轻人的圈子里面，才会有更有号召力。所以我觉得途观 X 呢，它的出现会比较合适啊，价格也非常的亲民有诚意。那从外观上来讲呢，途观 X 基本上是把海外版的设计呢完全引入到了国内啊。那看起来它和这种途观来说呢，还是有一些非常明显的区别。那包括内饰呢，也有一些这种运动化的点缀，只不过开起来呢，可能就还是那种大众的味道啊。不过呢，形象上还是摆脱了大众给我们固有这种认知，就这种啊正经啊、比较传统啊、比较稳重的感觉。那这是一个这辆车的这种背景介绍，我们重点还是放在它的车内，因为我看到上汽大众途观 S 的后车窗呢，好像是比较扁平化的设计，那么它会不会让它的视野上面有压抑感呢？那我们进去去看一下。虽然上汽大众的途观 S 呢，在车外看啊，它有一个非常优雅的溜背造型，同时侧窗采用这个扁平化的设计，那你可能会认为它的后排的头部空间是比较局促的。但是当现在我们坐到车内来看呢，哎，这个头部空间居然有一拳以上的余量，那我觉得这个还是挺让我惊讶的。那大家要知道，途观 S 它的车高是在几款横屏车上当中比较矮的那么几个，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上汽大众呢在车内这种布局优化方面是花了不少的心思的。那另外呢，它的这种座椅包裹的这种材质也是非常的厚道，一摸就是非常细腻的皮质材质，包括前面就是特别是前方座椅的靠背的后面呢，也是采用了全真皮的包裹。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即便你腿磕到的话呢，也不会有这种疼痛的这种感觉啊。那只不过就是大众一贯的这种高地台的设计呢，确实是可能不会轻易去改变，因为这辆车是有四驱版车型的啊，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小槽点。另外呢，我觉得座椅靠背如果增加这种角度调节，那么就更好。那现在呢，我们来到了魏品牌的展台，在我身旁呢是 VV7 GT 的巴博斯版。那应该说 VV7 GT 的普通版车型就已经足够运动和夸张了，而现在呢，它和奔驰御用的改装大厂巴博斯联合打造出来了，在我身旁这辆可能是这次横屏当中最具有攻击性、最有性能感的轿跑 SUV 了。但是呢，我觉得这辆车可能大家会说它定价很高，它这样做到底有没有意义？那我觉得从魏品牌的这种出发角度去考虑，可能它并不说指着这辆车能为自己带来多高的销量，但是呢，这算作一次试水，或者说一次尝试，去展现自己的运动精神，并且将之视为自己品牌的运动图腾。那大家可以看到，它上面有很多这种碳纤维的这种加持，包括前面非常夸张的前铲，然后还有侧面这种熏黑带有红色卡钳的轮毂，包括从侧面其实能看到 VV7 GT 它的尾部的这种造型是非常宽厚的，同时它的这种侧窗也非常的扁平化，溜背造型一直从车顶延伸到车尾，是一个典型的三厢轿跑 SUV。所以我们去看一看啊，一向都是以全面著称为品牌，它在外面打造了一个运动化的车身，那么在里面它是能不能兼顾它的实用性呢？我们来看一下。那现在呢，我们来到 VV7 GT 巴博斯版的后排。那首先有两点是让我感触特别深刻的。首先第一个，刚刚坐在上面，就是刚刚这个屁股接触到座椅的那一刹那，这辆车的座椅的填入真的是非常的柔软，而且不光是柔软啊，而且填入是非常的厚实，而且很有弹性。所以我坐在这儿，无论是对我臀部的支撑，还是我这种靠背的支撑，都是非常棒的。同时它也有做这个后排座椅角度的调节。那另外呢，从镜头当中也可以看到今天呢，我们拍摄的几款车上基本上都是中型 SUV。那么 VV7 GT 巴博斯版，它的腿部空间居然可以达到超过四拳的距离。那前面是我同事刚刚调整好的这种驾驶坐姿啊，那我觉得这个空间真的是非常的充裕，你翘个二郎腿，这个完全没有问题啊。但是呢，也有两个小的需要提升的地方吧。首先第一个就是，这个侧窗可能是这次横屏当中几款车型可能最扁平的，那对于我来讲，可能我去观察外部的视野的话，可能是有一些影响。那另外一个这个就很明显了，就是这个同样都是溜背的轿跑 SUV， 但是它的头部空间基本上也只有两指的距离，那对于像我这种发型的人来说，可能就比较受考验了。当然可能 VT GT 呢，它意识到了这一点，所以你看啊，它的车顶棚是采用了全白的配色，这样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减小你这种视觉上的压抑感。那我觉得这个也算是一种人性化的调整吧。好了，这就是 VV7 GT 巴博斯版后排的情况。
那现在呢，我是在领克的展台上，在我身旁的是领克的轿跑 SUV 领克零五。那其实，在去年呢，中国品牌呢集中推出了很多款的轿跑 SUV， 比如说哈弗的 F7X、长安的 CS85， 包括吉利的星越。那当时星越出来的时候，我就知道领克品牌肯定还有一款轿跑 SUV 在等着我们啊。只不过呢，领克零五出来的时间让我们等得有些久，直到今年才正式的上市啊。那这辆车呢，其实是有一个这个沃尔沃的背书，它包括整体的这种驾控，包括它的整体调教，包括它这些安全配置都是往这种大家看啊，在我身旁的沃尔沃看齐啊。所以说关于这辆车的驾驶部分，其实还是能够给人提供非常好的这种操控性能。那只不过今天我们的重点是放在它的后排，看它的后排舒适性表现到底怎么样。把领克零五放在我们今天这个选题里面呢，我觉得这辆车呢稍微有一点点吃亏，是因为这辆车呢是定位于紧凑型的 SUV， 而其余那几款车呢都是中型的 SUV。 所以说你看它的腿部空间呢和其他的几款车相比呢确实是没有说那么的宽裕，但也基本上有两拳的距离。那头部空间呢，这辆车的车高呢与途观的 X 基本上相当的，那这辆车呢是差不多四指左右，而途观 X 呢是超过了一拳。所以我觉得头部呢略微有一点点的局促呢，包括它还整体采用了一个黑色的这种顶板，所以说视觉方面也会显得更加的小。那么另外呢，我觉得有几个方面其实和级别来说是没有什么太多关系的，比如说座椅的填充物。那领克零五一上来给我的感觉就是后排座椅偏硬，那虽然说轿跑 SUV 呢强调它的运动性，但是我觉得既然是车，它终归是要回归到一种乘坐的舒适，包括一种实用的方面。所以我觉得这个后排现在我短暂的坐一会儿感觉还好，但如果说长途的去乘坐的话，很有可能会让我感觉到就是略有一些疲惫吧。那另外就是前面的一体化座椅呢，我感觉运动性很好，这个表现不错。但是如果后面也采用真皮包裹的话，那么假如说一些激烈的情况下，对我的腿部也是一种比较好的保护啊。所以我觉得领克零五呢，它的外观设计得很好，整体用料呢，包括这安克泰尔的座椅呢，也是比较有运动性。但是如果说舒适性方面再跟上一点的话，就更好。现在呢，我们来到蔚来的展台上来看蔚来的 EC6。那这辆车你可以理解为是蔚来 ES6 的轿跑版车型啊，因为他们无论是外观设计、内饰风格，包括说电池、电机都是极其相近的。那这辆车呢，分为两个版本，一个是运动版车型，一个是性能版车型。根据这种特性的不同呢，它会搭载70度电和100度电的电池包呢，最高的续航里程可以突破600公里啊。那同时呢，作为这次横屏当中的唯一一款纯电轿跑 SUV， 那我们来看一看，就是基于纯电平台打造的纯电轿跑 SUV 和燃油版的车型在空间方面有什么本质上的不同。好，现在我们就进入到车内去看一下。现在呢，我们来到了蔚来 EC6 的后排啊。那它的后排空间呢，有两点让我感触最深。首先，第一个就是因为这辆车呢是基于纯电平台打造，所以说它的电池布局啊，它整体的车身结构会更加的合理。因此，中间的地板是完全纯平的，而且呢，这个距离可以放下一只脚。那因此说，中间这个地方是可以坐下一个成年人的，因为后面也有头枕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是它上面采用了和特斯拉基本上一样的一种全景天幕的设计，因此呢，就会让它车顶的厚度呢变薄。所以说，即便是一个溜背的轿跑 SUV， 但是我现在坐在这儿呢，头部空间有一拳以上的余量，我觉得这个表现就非常的好了。只不过呢，它也面临着和特斯拉相同的问题，就是这块天幕它不能打开。它虽然说它是可以防这种太阳照射、防紫外线，但是根据我们去试驾特斯拉的经验来看呢，其实在炙热的夏天去坐在后排的时候，其实也是挺闷热的。所以我觉得这可能是它面临的一个问题。通过今天的横屏体验来看，我觉得这引发了我一个新的思考。就之前大家都说啊，轿跑 SUV 它的头部空间会局促，它的实用性不够好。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你们都在担忧的事情，厂家能不知道吗？所以说，从这几款车的体验来看，他们在这些方面的改进已经非常多了，能够兼顾优雅的车身比例，同时呢还能提供不错的头部空间。那我觉得在这里面呢，奥迪 Q5L 的 Sportback 绝对是优中之优啊！它不光是有非常性能化的外观，非常好看的水泥灰的颜色，同时在空间方面它也表现得非常的均衡。而让我感到比较惊喜呢，其实是 EC6。那作为一款纯电的 SUV 车型啊，它的这种通过纯电的布局、纯电的平台、电池包的合理码放，让车内的空间表现得非常好。
所以我觉得大家不要对一个事情抱有一种固有的认知，还是应该去跟着这种时代，或者说去用开放性的眼光看吧，看一个事情，我觉得这样会更好。好了，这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